主人欲望最易燃，犯罪赎罪灭罪，丑恶是原罪。遐想狂想假想妄想难抵挡梦想，思念一念执念既不愧信念。漩涡中间有种力量，昔日繁华变荒诞，烈火里的黑暗用这门击剑。烈火烫烧不尽谎言，难救除非许下真相降临。人间世界，所有我所有罪，熄灭或者剩下黑灰。不必激动，我们将一等烈，傲慢而止在天地间。我们从未失手，守护你的伤口，有理驱散邪恶迷雾。我与凶险交手，没有任何借口，用于追赶烟火迷雾。Ignited to fire, fire, fire. Ignited to fire, fire, fire. 老公，保险那边怎么说？哎呀，你快起来！你换衣服了吗？你就往床上躺，脏死了。下去！你吓我一跳！快点儿下去！问你话呢？保险那边怎么说呀？怎么说呀？那还是得要我妈的死亡证明，能怎么办呢？再去催催吧，我。今天记得把房贷和车贷还一下。哦，对了，老赵刚才打电话问这2天能不能先还他2万。你现在哪有钱还的呀？不是，那没钱怎么办呀？你别说老赵了，老姜下个月也得还。这又有学费刚结了20万，以后要钱的人会更多。如果现在都还不上，我看你怎么办？钱，你怎么就知道钱呢？啊，你掉钱眼里了！你吼我干什么呀？那我能怎么办？那我能怎么办呢？我妈这刚死，我又被人叫去问话，你呢？你问过我一句吗？那我能怎么样啊？啊，郝成才，请假给你妈哭一场吗？那工作还要不要了？马上升职还要不要了？我问你，你妈死了，地球就不转了是吗？房贷就不用交了，悠悠就不用接送了，家务就不用做了是吗？你哪样做了？你哪样都没有做，你还在这里吼我！行了啊，别生气了。钱的事儿，我想办法。先送孩子上学去啊！抓紧想办法。你妈死的事先别告诉悠悠，她这周入学第1次考试，不能发挥失常。走了，上学了。那没钱怎么办呀？老姜下个月也得付，悠悠学费刚结了20万，如果现在都还不上，我看你怎么办？你吼我干什么呀？那我能怎么办？马上升职还要不要了？我问你，你哪样做的？你哪样都没有做。
喂，你好。哎，小赵啊，我郝成才。哎，你还记不记得我之前跟你提过那个建设街58号的那栋老房子？哎，对，我现在想把它卖掉，你帮我挂出去吧。到了，去上学吧。妈妈，奶奶去哪儿了？为什么不来看我？悠悠，等你这周考完试，奶奶就来看你，好吗？嗯。妈妈，奶奶说了，遇到困难不要难过，因为困难总会过去的，对吗？妈妈，能不能不要总提奶奶呀？对不起啊，悠悠，是妈妈不对。这样，等悠悠这周考完试，爸爸周末就来接你，行吗？悠悠，你知道吗？你能进这个学校可不容易了，所以你一定要好好学习。爸爸妈妈把全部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了，知道吗？乖啊，快进去吧，把书包拿好。快去吧。妈妈再见。奶奶，悠悠想你。怎么了，姐？他们说，殷有昌是自己把自己累成这样的。没事吧，姐？不知道为什么，看到他们，总是感觉很难过。这个郝成才啊，母亲家失火不管，去办保险理赔倒是挺快的。张玉兰买的保险具体什么情况？我问了保险员，说张玉兰是主动找上保险公司的，最开始想投的是重疾险，但是重疾险要体检，张玉兰说她没有时间体检，就转投了人身意外险。没有时间体检。如果只是糖尿病的话，应该不会有这样的顾虑。看来他有所隐瞒呀。病理鉴定出来了，张玉兰有尿毒症。尿毒症？从他规避体检的行为来看，他是知情的。以郝成才目前的经济状况，如果承担这么大笔的医药费，那他的生活质量必然会下降。保单金额多少200万。 ？200万啊！结合现在所有的线索来看啊，郝成才家入不敷出，过着与实际收入完全不匹配的奢华生活。张玉兰为了填补这个空缺，在得知自己得了绝症之后，决定自杀骗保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张玉兰到底是不是自杀呀？如果殷有昌知道张玉兰的计划，那就有可能和他一起骗保；但如果不知道，那也不排除张玉兰故意用回家照顾孩子这样的话激怒殷有昌，让他杀了自己。奇怪的是，无论以上哪一种情况，
他都拿不到保险金。不排除应有昌出于某种原因杀了张玉兰，毕竟他有起身作案的能力。而且现场的情况也符合我们最开始的推测，应有昌在杀死张玉兰之后自杀的状况。我有一个疑问，应有昌手部的扎带扎痕非常的深，人体是有自动保护机制的，如果感到痛苦会想办法去缓解。可是应有昌为了殉情把自己勒得这么紧，足以证明他对张玉兰的感情非常的深。我很难想象他对她有这么深的感情，是怎么舍得把整个刀刃完全插入心脏的？这样，再去找一个人问问，一个熟悉张玉兰而且不会说谎的人。悠悠，就在学校的餐厅，老师在旁边等你。谢谢。谢谢姐姐。不客气。警察叔叔，我奶奶是不是出事了？奶奶说了，骗人不对，你们不要骗我哦。悠悠为什么这么问啊？不管奶奶有多累，都会来照顾我的。但上周末在家，奶奶都没给我打电话。因为奶奶在家里照顾应爷爷呀。悠悠知道应爷爷吗？那奶奶跟没跟悠悠说过爷爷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应爷爷是个很好的爷爷，每次奶奶跟他打电话的时候都是笑眯眯的。我也跟应爷爷说过话，爷爷的声音很慈祥。那奶奶有没有跟悠悠说过他照顾爷爷很辛苦之类的话呀？他说不是他照顾应爷爷，是应爷爷照顾他，他和爷爷在一起才会高兴。可爸爸很生气，说奶奶照顾应爷爷会耽误时间，还老跟奶奶吵架。悠悠，快穿上拖鞋，地凉了。来，书包，进屋写作业去啊！奶奶买菜去。回来了啊？呀，你在家呀？啊。哦，还要出去？我买菜去。您是不是要去找那老头啊？我顺便看他一眼。真不是我说你，到底还要在他身上浪费多长时间啊？到底是他重要还是你孙子重要啊？这马上到饭点了，啊，悠悠又不能按时吃饭，他现在正长身体呢，知不知道啊？那我赶紧买菜去。不许找他去！赶紧回屋写作业去！一天天的，老的小的没一个省心。那你爸爸对你奶奶怎么样？嗯，爸，这都几点了，怎么还不睡啊？悠悠这衣服啊破了个洞，我给他缝个小老虎，把这破洞给挡上了。我记得你小的时候有一次啊，也是衣服破了个洞，我就给你缝了个小老虎，把破洞挡上了。你说呢？你说你一看见这个小老虎，这一天都是高高兴兴的，开开心心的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别缝了，都破成什么样了还缝？我那是高兴吗？我那是为了哄您高兴。您知不知道，我穿那个衣服去上学，我们班同学全班人都笑话我。笑什么？笑什么？笑我穿着带补丁的衣服上学，笑咱家没钱，笑咱家穷。你当时怎么没跟我说？我那不是怕您伤心吗？再说了，我跟您说有用吗？该穷不还是穷吗？我辛辛苦苦这么多年，就是为了让天佑不像我小时候一样，让人欺负，让人笑话，让人看不起。您
运倒好。你看什么看啊？赶紧睡觉去。爸爸，你看这件衣服也挺好看的。好看什么呀？小屁孩，你懂什么？走走走。叔叔，我奶奶是不是回不来了？能够看看你摸的是什么？奶奶说，让我像小老虎一样长大、长高、壮壮的。叔叔，你喝的是冰水吗？以前奶奶每次带我吃冰淇淋，都只喝冰水。她说这是冰淇淋店里面最好喝的东西，我能尝一尝吗？一点都不好喝，奶奶是个骗子。叔叔，我好想奶奶呀。悠悠，记住了，你有一个世界上最爱你的奶奶。嗯。一个鄙视自己出身的儿子，和一个敢于奉献所有的母亲。老许，我们不敢相信的事情，很有可能就要实现了。这现实啊，本来就是残酷的。现在就只剩下一个疑点啊。你说的是这个吧？以目前的情况来看，我也不相信殷有昌会把整个水果刀插进张玉兰的心脏。啊，对了，你和你奶奶关系怎么样？哼，我跟我们家亲戚没来往。没来往？为什么？我妈去世的比较早，我是我爸带大的。小时候我问过我爸，我说我怎么有爷爷奶奶、叔叔阿姨什么的呀？我就记得那天我爸哭得特别伤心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在很年轻的时候就跟他们断绝关系了。后来我怕我爸伤心，我就没再敢问他。哎，爸。啊，加班儿。哎，别，你别给我送了啊！我呀，我跟李丹归在一块儿呢。啊，行好，拜拜，挂了啊。你怎么不说我呀？他又不认识你，下次说啊。走了，上车了。哎，你还记不记得我之前跟你提过那个建设街58号的那栋老房子？我现在想把它卖掉。不好意思，先生，建设街58号的那套房子已经卖掉了。卖掉了？不可能啊！我妈之前还住在里面呢。之前的房主啊是个叫张玉兰的阿姨，当时她特别叮嘱，最好买房子的人想要把房子出租，因为她想继续住在这里。后来对接了新的房主，刚好只想卖这间房，两个人就直接把租房合同签了。成才，我知道你们要买房，哎呀，妈也没大本事，也帮不上大忙。你把这点钱拿去，凑个首付。哎呦，我们有钱，
你这哪来这么多钱？嗨，都活这么大岁数了，哪能不攒几个钱呢？我跟你说啊，买房不容易，但是也别亏了自己啊，可别省吃俭用的。我看你和莹莹最近都瘦了。啊，又看又看，也不见你狠心买一辆。哎，下个月吧，这车下个月上市，新款7座纯电车。行了行了行了，下月的我听都听够了，你还没说够啊？要我说呀，你也别看了，没用。程才，你停一下。怎么了？你说，我忙着呢。我刚才听说你没有买车，这卡里有点钱，你拿去用。这多少钱？没多少，不过付首付还是够了。你把剩了的钱啊，你就还现在那车的贷款啊。哎呀，哎，不对呀，妈，你这钱你上回你跟我说实话，这哪来的钱？是不是那老头的钱？要是他的钱，我可不要啊。他哪来的钱呢？妈，没别的本事，省吃俭用给你攒点钱，这还是可以做到的。拿着，拿着。郝成才，你干嘛呢？大晚上不睡觉？这什么呀？郝成才，你是疯了吗？你一直留着这个，这个一旦被发现，咱家就什么都没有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嘿，睡觉。好了，姐。准备开始吧。福儿说，尸体有新发现。来了。
春儿，什么情况？之前我们发现殷有昌的时候，他的尸体是呈腐趴状的，由于血液沉积，尸斑主要集中在他的正面部位。但是运到这里以后，殷有昌主要是呈平躺状，尸体的变动会造成尸斑的移动。来，你们看一下。等等，殷有昌尸体上的尸斑几乎都出现了变动，除了这儿。没错，这块痕迹之前应该被尸斑遮盖了，混淆了。我怀疑它根本就不是尸斑，而是一块淤血。你们来之前我已经检查过了，这块皮下有凝血块，境界非常清晰明显，轻微隆起，按压不褪色，应该是大力撞击引发的皮下出血。师姐，再翻过来吧。陈队，坐。沈队长，我今天来就是来开死亡证明的，所以无论如何，请你把这个证明今天给我开了。你急着开证明干什么呀？为了销户啊，为了走后面的程序啊。你母亲张玉兰在生前买了一个巨额保险，你开证明，为的是这个吧？那又怎么样呢？我按照流程买的保险，按照流程来理赔。这你们警察也要管啊？郝成才，我给你讲个故事。从前有一个母亲，她在很年轻的时候就失去了自己的丈夫，独自一个人，含辛茹苦，把自己的儿子给拉扯大。在这期间，她不是没有碰到过喜欢的人，但是为了自己的儿子，她选择放弃了那个男人。你不用啰里吧嗦的跟我讲这么多，我今天来。听我说完。有一天，他儿子长大了，还算是有出息，在本地的一个大公司上班，年薪30万，娶了一个年薪10万的老婆，小日子过得相当不错。没过多久，还让老太太抱上了一个白白胖胖的大孙子。老太太为自己的儿子感到骄傲，逢人便夸。从此以后，她过上了让人羡慕的生活。但事情的真相真的是这样吗？事情的真相是，这对夫妻爱慕虚荣，追求着超水平的消费，他们每个月入不敷出，结果让他们背负了不小的债务。
每个人都有追求更好生活的权利，这有错吗？追求更好的生活这事本身没有错，错的是方式。明明没有这样的能力去过那样的生活，为什么非要强求呢？于是生活上出现了一个很大的窟窿，可这夫妻俩早就疲惫了。这个窟窿怎么办？怎么填？拿什么填？那就拿母亲填，掏空她的积蓄，花光她每个月的生活费，带孙子之余还有精力是吧？那就去做一份清洁工的专职吧。整个公司上下居然没有一个人知道，某个不起眼的清洁工，居然是自己公司高管的母亲。你都知道了，我妈是清洁工，啊，那你觉得我们公司的人能不知道吗？再说了，我妈去做清洁工，那是她自愿的，我又没有逼她。让儿子对外说自己是富二代，妈妈在新西兰养老，这也是他自愿的。他根本想不到儿子会这么说吧？真是一个有出息的好儿子啊！逼着老太太把自己住了那么多年的房子都卖了，不想让夫妻俩知道。可是卖了房以后，老太太住在哪儿呢？只能从买房的人那儿再把房子租回来。你不懂，他就是自愿的。这是你母亲生前最后一份体检报告。她即使确诊尿毒症了，她第一反应也不是如何去治，而是千万不要成为你的负担。我们调取了当天医院和保险公司的监控。尿毒症？不可能，这一定是他们搞错了。走，我去问问大夫。就这段时间吧，我老感觉累、乏，吃不下东西。你别着急，咱们抓紧治。我想办法凑钱，抓紧治病。你孤零零的一个人，你还需要我照顾，需要我帮衬呢，还有钱给我治病？卖肾，我把肾卖了，给你治病。你胡说什么呀？你这么大岁数，谁要你肾？都不能吃了，不能吃了，不能吃了，不可以吃，不可以吃了，脏了。脏了，我们换一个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不吃了，好吗？张英，陪我去趟保险公司吧。坐。怎么样？按我现在这种情况，买不了重病险。
那怎么办？是啊，怎么办？我也在想怎么办。你儿子，他不能眼睁睁的看你的病死吧？他挣那么多钱，让他出点给你治病。你说什么呢？那是一点儿吗？那是好大的一笔钱呐，可以说是无底洞。我儿子一路走来真的太不容易了，我怎么能……这儿子出钱给老娘治病，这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儿吗？我不想拖累他。既然你不想拖累他，那我就去卖肾。老杨，我想问你一句话。说。你真想帮我？那当然。这是真心话。嗯。那你听我说啊，残障人、失手杀人，不判死刑。看监狱里的待遇，我这都看了，所以我想让你成全我。我只能卖人参意外险。这怎么能行呢？不用你去卖肾，我也不让你去找钱，这些我都不需要。我就希望你按照我说的去做，这就是帮我了。玉兰，你下得了这狠心，我下不去这狠手啊。反正我也是得绝症了，我活不了多久。人命关天的大事，你可得想好了。我只有这一条路可走。即使这样，你还是问心无愧啊？那你就不好奇，案发当晚，你母亲经历了什么？她是怎么死的吗？她是被那个老头捅死的，这一点我很清楚，你不用跟我讲。你清楚吗？我清楚。不，你不清楚。坐。喝点。好喝。这酒啊，是用纯粮食酿造的。卖家说，在地下埋了好多年。哎呀，我这辈子还没吃过这么精致的蛋糕呢。来，这些年苦了你了。不苦。
全怪我。当时我就应该坚持和你们在一起。过去的事儿，别提了吧。不提过去的事儿，提将来的事儿。那会儿，你常去我做工的地方看我，给我送饭。哎，有一天，那阳光特别的灿烂，照在你的头上，裹成光亮的金色，你就像那天女下凡，特别特别的好看。哎，你这个人呐，你总是说别人这么好，那么好，你就看不见自己的好。就是因为我不够好，所以才总是失去你。没有。来，喝酒。找你的路上经历了无数日落，哪怕多遥远，我也不计较后果。刀山火海都难不倒我，只怕你醒了也看不到我。悲也好，疼也罢，我都不曾哭过。谁的故事里没有经历过风波？看候鸟飞过，你会想起我。夜里我才会跟自己这样说，当再见你时，你一定很快乐。人不应该因为痛苦而执着，如果记忆令人太难过，痛苦处诉说，就当我只是路过。山路险阻也不敢忘记承诺，命运弯曲关关都能爱过，纠缠如烧不完的漫山野火，都怪春风吹过生寂寞。石头就不该打破，水面平和，沿路美景变成对与错，悔恨像粉心似火，血流成河，忘记爱过恨过全部